大家抱歉。这一切是我们不够努力，所以没有办法能够跨越门槛，继续留在国会为大家服务。自从2024年立委选举，时代力量政党得票率仅仅2.57%，唔那一席立委拢无摕到，也摕袂到补助款。时代力量伫咧这场选举上较大诶新闻，就是政党主席黄国昌走去加入民众党。因为酸柳龙雄伟就是再来做立委嘛，立刻就加入了民众党，所以的确有伤害。我感觉是伊嘛看了就想死啦吼，就是伊要去民众党嘛，希望把时代力量也再压下去。时代力量敢够行落去？拜托了。时代力量标志的一个有理想的、更注重公平正义的、更扶助弱势的，好，这个角度啊，好，我感觉永远不会没有市场。你若要做牛，免惊无利无挂。所以就把外套装同样。可以啊，什么？就把 T 恤装满。有。选举结束了后，王婉如和董刚等人宽抱好啊。因为当年减5500万的补助款，党中央必须暂时和新北市党部合作会，规堆的募款小物砸袂赢，就送予支持者。昨天还遇到一个年轻刚出社会的男生来，一进来看到这些东西就马上掉眼泪，就马上哭，就觉得真的很惋惜这样子。支持者艰苦流目屎，不哩高正细粒子的王婉如，颠倒是较坚强，对这个党遥有期待。时代力量是一头火合完了后，在2015年成立，隔当年投入选举，和民进党小妞摕到5席立委，成为国会第三势力。2020年面对着民众党打成立的声势，时代力量又是保掉30席立委，但是在2024年这回，却是一席也无摕到。有的学者认为，时代力量和民进党的差别不大。从时代力量出走的郑荣的话，也多半都是加入民进党，所以说使得民进党跟时代力量之间的区分呢是越来越近，越来越模糊。那么如果说我要部分去政党投票的话，那我为什么要投给时代力量？如果时代力量又被民调都认为说他可能很难超过5%，那我这一票不如支持民进党。趣味的是，在时代力量大败了后，电都是收到几啊千笔的涉业捐款，并且有超过200个人入党，其中60%是25岁以下的少年人。这些人因为网络媒体熟悉时代力量，可惜背负转换做选票，跑道也不够长啦，就是整个声量也冲不出来，因为蛮明显的就是，国昌退党是一波，然后我上了夜夜秀，然后范奇斐这些自欺欺欺之后也有一波，但是就是仍然还不够影响到我们可以到3%的程度。我们做很多，但是我们不会去自我宣传。讲一个新媒体好了，我们没有完全的去拥抱新媒体，我们非常仰赖传统的媒体。不过，为时代力量转入民进党，今年参选新北市立委的詹丕如，颠倒是认为讲问题是出在咧时代力量的策略错误。明星级的不分区，没有，当时就是王婉玉、邱显智都已经决定要去选地方，可是选地方不会赢啊，那你赢的策略到底是什么？那我家己其实嘛有讨论过，但是时代力量顶摆敢若选3个立法委员吼，那大家拢伫部分区内底，其实是无法度去地方开创一个新的支持度，没有办法带动更多的选票，所以整体的评估最好是让我去选区来拍拼。谢谢。
谢谢大家。其实王婉如这回伫咧新竹县选了袂歹，是全国当中唯一一个选第二名的小党立委候选人。不过政治是真现实，票多人赢，国家上目前。但一选区两票制对小党不利，也歹生存。所以伫我的选区就看到中明县的是讲，在大部分的时候是重叠的，就是像我的在地方选举，我是拿到37%嘛，但是我们的政党票大概只有也是应该是印象中是只有大概4%左右。所以其实有很多人都是投给民众党，然后投给柯文哲。在73个单一选区里面，我们可以发现基本上几乎都没有。除了国民两大党之外有人当选，再加上不分区的话就是34席的空间，那么还有5%的政党门槛，所以说小党就算当选也不过就是2席3席嘛。好像这一次的话，这个台湾民众党好在柯文哲的这个魅力，这个所谓的一尾效应之下，好能够拉到8席的这个情况，已经是一个很不容易的一个局面了。敢讲小党伫区域选举，若无和大党合作，就无机会当选。好自由，当选。好自由，当选。2016年，四大力量3席的区域立委，拢是伫咧民进党小妞来打败强劲的国民党对手，摕到胜利。不过，四大力量和执政的民进党两边的矛盾，豆豆啊浮上台面。蔡英文总统，请你出来看看，这就是你的人权国家。2018年，四大力量不满行政院推动一人一票，国民党立委在总统府头前打喷嚏，尽做抗议，被警方强力驱离。隔当年，黄国昌又搁对打总统专机事分案。2020年选举进程，四大力量内部爆发路线之争。民众党王祖荣陆续宣布退党。如果我留下来，对大家来讲是一个羁绊，那我愿意成全，我愿意成全时代力量，往他要的方向走。所以黄国昌也离开四大力量的党务。四大力量经历浮现在市永明、陈昭华等党主席，不过还未在国会找到自己的路。房屋税的机制上面就有了，那现在目前的两年提出太慢了，现在我为国民党示范怎么做一个忠诚的反对党了，好不好？超过5公尺的这个大违建呢，我们也看到。在目前政府真的是视若无睹。出了行政院会的版本，竟然还没定谳的案件，你就再把它放到褫夺公权，而且是褫夺公权终身，这能够通过这个宪法最基本的一个检验吗？所以你等于是暌违4年重新执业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对。哦，你的物件哪会这么多？物件哦。我的案件大部分很多都是刑事案件啊。下下立委身份的柯建地重新穿律师袍，关心的案件都等来进行处理的冤家案。他跟他的朋友被控说抢夺一个皮包，结果他的朋友从头到尾都判无罪，然后他从头到尾都判有罪，军法审判。我那时候就觉得说，这个军法真的是有够烂。柯建地踏入政治进程，就是官腔工人黄仲秋案的义务律师，热心协助弱势，定出现伫咧社运场合。为什么要去作为去创立这个党？当初其实大家的想法是足单纯的，吼，感觉讲社会运动还是 NGO 需要有伫国会内底的代言人呐，吼，所以会感觉讲，台湾的社会真正有需要，吼，一个。真正替基层的百姓来设想的一个政党。虽然未来四党四大力量无国会舞台谈何发声，但是柯建地并无悲观。时代力量甲亲民党甲过去的政党无啥共款的所在，是因为伊是作侪少年家组成的政党。那我基本上还是怀抱着一个。我觉得还是有信心啊！起码吼，已经21世纪了，台湾搁一大堆贪官污吏嘛，台湾连吼这个法官拢有可能会吃钱啊，
但是面对这样的一个情况嘛，所以台湾的政治不好的情形之下，才有这个修动存在的空间嘛。时代力量标志的一个有理想的，更注重公平正义的，然后更扶助弱势的，这个角度啊，我感觉永远不会没有市场。这一条是脚踏车走的，然后呢，左手边这边呢是这个机车停车格。那因为机车停车格嘞，实际上都是骑上来，会跟我们脚踏车小朋友做冲突。我走路的人的冲突，是被一个错误的工程建设和设置而导致来的。一头花满十年，这个和一头花运动关系密切的震动。当到成立以来上阶段的挫败，台湾民主发展到今，敢是有第三势力的空间？值得观察。